嗨，大家好！现在呢，从1号线新闸路站出来，这边就是新闸路和光复路的路口了。这能吃饱吗？走上了新闸路桥呢，这边就可以眺望苏州河了。河两岸呢都建了不少的高楼啊。我知道。苏州河两岸呢，经过这些年的整体的改造啊，已经变成了一条老百姓啊非常愿意到这边来散步、休闲的河畔的区域了。刚刚呢，我就从这座桥走过来的啊，要更正一下，这个桥呢叫乌镇路桥啊，不是新闸路桥。河边呢有一些解说啊，苏河12时辰，像是一首诗啊。从这边开始呢，就可以进入到散步道啊，沿着苏州河畔，顺着这条河畔的小路啊，稍稍的走个400-500米呢，就是四行仓库，就是电影啊《800壮士》抗日的纪念地啊。他怕惹起矛盾来。现在在苏州河里面呢，也建了一些码头啊，应该是一些游船在这边停靠的地方。这边呢有个静安区双雍公园啊，其实这边的苏州河北岸以前都闸北区啊，但是现在呢，因为已经并到了静安区，所以所有的命名呢都是以静安区冠在前面来命名了。
昨天呢是台湾的马英九先生到上海访问就访问大陆最后一站，在上海专程到四行仓库这边来参访的一段行程所以我们今天呢也是顺着昨天马先生的足迹就到苏州河畔四行仓库这边来走一走，缅怀一下当年的抗日勇士，聊表我们的纪念走到这边呢，就有一条马路叫静园路，讲的呢就是当时在四行仓库抗击日军做出巨大牺牲的谢晋元团长，就是他率领着当年国民党的战士们在这边英勇抗击，不惜牺牲自己生命，做出这样的壮举的地方。这个四行仓库呢，还保留着以前弹痕累累那样的一种原貌，提醒着后人呢不要忘记那段历史，同时呢让大家能够缅怀先烈当时做出的牺牲四行仓库呢，其实就是当年的像金山、大陆、盐业等4家银行共同出资兴建的一座仓库看到这边呢，有四行仓库西墙的简介，讲的就是37年10月26号，中国军队第88师262旅524团中校团副谢晋元临危受命，率领所部421名官兵，就是后来我们说的800壮士，坚守四行仓库，抗击侵华日军，激战4天4夜，闻名中外。就是这一段的历史的介绍这边呢，还有人放置着祭奠先烈的一些祭品。相信昨天马英九先生在参观这座四行仓库的时候呢，应该是跟所有的中国人的心情一样不忘历史。所以现在的后人们在已经整修新的苏州河畔，在这边幸福的漫步的时候真的要感激我们的前辈、先辈、先烈们为我们后代谋求幸福做出的牺牲和壮烈的行为。这边呢，应该就是四行仓库的正门，但是入内的话呢，都是要提前预约上海文物保护单位铸的一块碑，四行仓库抗日纪念地，也是全国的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四行仓库抗战旧址。
本身呢，这座四行仓库啊，它就是一座仓库，所以它的建筑风格呢，应该说是朴实无华。它就矗立在苏州河畔和西藏北路的交界的地方，但是因为那段难忘的历史，使得四行仓库呢，现在是苏州河畔著名的地标啊，也是本市的市民和全国的百姓，以至国外的华人回到故乡呢，都要到这边来打卡的地方。现在呢，我已经来到了四行仓库的后侧啊，边上呢就是居民楼了。又一次看到晋源路这块牌子啊，提醒着后人当年浴血奋战的场景和来之不易的幸福的生活。所以我们必须呢，在这边向牺牲的先烈们前赴后继，为了中华民族过上和平，使得整个民族复兴伟业得以实现的先辈们、先烈们，致以最崇高的敬意。再次呢，来到四行仓库特地保留下来的西墙。现在在这个门前的这片广场已经成了普通市民到这边来寻访、休闲的场所啊。虽然今天呢，因为没有预约，没有办法去到四行仓库里面去寻访先烈的事迹啊，仅仅呢在它的周围行走一圈啊，就感受到时光倒流，仿佛又回到了当年战火纷飞的年代。但是当我们来到了苏州河畔，修整一新的河畔的散步道，就又回到了现实。那现在呢，我们就顺着苏州河畔的这条散步道啊，一直向东漫步，走向外白渡桥外滩的方向。在苏州河的这个堤岸上啊，有专门这样的牌子，
静安书河湾啊，这边呢也专门是四行仓库的一个介绍。项目运作挺稳的，你看我们又这样。谢谢。对面呢就是四行仓库啊。李不庆，背带掉了，自己往上扒拉扒拉，扒拉扒拉。出不来。台湾望城或者我打1块钱的，一晚上下来收益也才10几20块。那你当半小时吃饭，你觉得亏多？亏大？在家里就现在苏州河畔的这条光复路呢，已经是一条步行的街道啊，可以在这个上面呢骑单车。我也曾经呢在这条路上反复的骑行过，但今天呢，我就要走一段苏州河的北岸。眼前呢就是西藏路桥了，就是刚刚我们从这个四行仓库啊过来，在路口的这座桥。现在呢，我站在西藏路桥的桥上呢，来看一看四行仓库啊。现在看到的这条呢，就是西藏路啊。现在呢，我站在西藏路桥上面，回望一下四行仓库。从四川路桥下面呢，有一条人行过道啊，可以去到桥的对岸。过了西藏路桥呢，这边就不叫光复路了啊，这边呢已经叫北四川路，现在是往东的方向啊。前方的就是四川路桥。这边很多面江的旧楼呢，都经过了一番改造啊，变成了一些特色的小店。这边呢，种了一排的开着这种粉色花的树木啊。
随着上海这座城市啊不断的发展，以前的一些老旧建筑呢，经过拆迁置换，但是呢，也有很多得以保留啊。就像这个苏州河两边的这些旧房子啊，有些呢还保留得不错。你看对面有一个1929年的景庆里，就保留得不错。边上呢有一个大标语啊，黄浦区福建路地块房屋征收办公室。那么这边很多的以前的房子呢都被征收以后啊，经过翻新，赋予了新的一些元素啊。就像我们看到的江边有很多已经修整一新的旧的建筑啊，不但保留着当年的光影，而且呢还赋予了一些新的元素。但是呢，也有很多呢逃不过时代的变迁，被淘汰以后啊，可能要拆除重建。你像这边的这个房子里面都完全是拆空了，就仅仅保留的一面外墙而已。那边看过来。苏州河啊，从我们小时候记事的那个时候起，就是一条臭水帮啊。当年大家对于这个泛着黑臭的苏州河，很长时间都束手无策啊。记得当年还曾经改造苏州河环境的悬赏啊。但是后来不知道从哪一天开始呢，突然就找到了办法，使得苏州河得到了根治，使得两岸的这些不管是居民楼还是商业楼呢，价值得到了极大的提升啊。越是往前面的外滩方向行走呢，这些地价就渐渐成了天价啊。你看啊，这些当年的旧楼经过了重新的装修啊，尤其是这些外立面呢，修旧如旧以后啊，就感觉已经成了透着旧时风味的一片时尚街区啊。前方呢就是浙江路桥啊，一座类似于外白渡桥的钢结构的一座桥梁。这边呢放了一些长椅啊，供大家在这边可以稍作休息。因为你周转快，就遇到你。我们先来看看这座浙江路桥的优美的姿态啊。现在成了上海市的文物保护单位。说这个浙江路桥呢，始建于公元1908年，110几年的历史了，是由当时的上海公共租界工部局兴建的，完全是钢毛结构的桥梁。看上去是不是跟外白渡桥非常的像啊？而这条浙江路边上呢，已经变成了一片新天地一样的建筑啊，叫万象天地。
再回望一下啊，前方的西张路桥和边上的4行仓库，刚刚那一边顺着这个河畔的小路呢，走到了这边啊。这里呢完全变了模样啊，仅仅剩下几栋以前的旧房子，成了一个敞开的新天地了啊。走过浙江路啊，这边呢就有个标志“万象天地”。在上海，以这种新天地、天地命名的这种商业街区呢，非常的多啊。可能最早呢就是黄陂南路的上海新天地。感觉这个下面呢都是挖出了地下的商业街啊。但我们先来看看这些老式的石库门房子，还特地保留下来啊。现在应该是一个餐馆，我看到有鲁菜的牌子啊。圣与礼，我已经问过他了，今天晚上是普洱茶，所以要试那个茶杯。但是他们那个800。走到里面来看一看，相信这个玻璃的路面底下呢，就是地下的商业街了。这里有很多的玫瑰花，很漂亮。整面的花墙啊，吸引着很多人在这边照相留念。走出了圣与礼，后面呢是一条大街了，叫天同路。这条天同路呢，应该是上海去到北外滩啊进行大规模改造的一条主要的街道。这边还有一家应该是西餐店吧，边上连着星巴克。上海有很多街区啊，你如果1、2年没有来了，就会发现有了很大的变化。以前呢，可能我们没有注意到的一片围蔽的工地啊，拆掉那些围栏以后呢，就变成了崭新的街区。你看这个万象天地下面有好几层的地下的商业街啊。所以走在上海的街头，随便逛一逛啊，时不时就会有这些意外的惊喜啊，新的观感。你看这片区域不但保留着我右侧的这些老房子啊，其实呢，它是把边上的这一片街区啊，沉到了地下啊。你可以看到地下呢一整片的商业街道。
这边呢也不失时机的做了一个电车的展示场。而这个圣域里的边上啊，就是靠近苏州河这一片呢，全部都变成了绿地公园。我们来回望一下啊，高低错落的楼房，新旧混搭的面貌。这边呢有一条步道啊，应该是空中步道。走到这个空中步道去，凭高来望一望。这一片低矮的房子呢，就圣域里保存下来的一片石库门房子，而它的地底下好多层的挖空的地下商业的区域。前方的浙江路桥，一大片的绿地啊，很多的高楼，一直到前方的浦东的高楼。这边还有一个巨大的装饰，应该是一个象的形象。大家可以看看，这个楼底下分了好多层的商业的区域啊。我觉得这个结构还是非常的合理啊，既保留了以前的老建筑，又开辟了巨大的绿地啊，显得非常的宽敞。但是呢，在这样的一片公园底下呢，其实并没有耽误商业区域的开发，应该是非常聪明的一种做法。走在这个天桥上啊，随便观望一下，都是非常漂亮的景致啊。好，我们现在下楼去，继续向着苏州河的沿岸呢，再去走一段。这条呢是福建路桥啊。我现在呢还是走回北苏州路，顺着苏州河边呢继续往东行走。又走回到了北苏州路。这条桥呢，就是福建路桥了啊。现在继续沿着北苏州河、苏州河畔的步行小道向前走去。这边呢，可以看一看苏州河南岸的以前那些老房子啊。目前来讲呢，还得以保留的一个状态。但这些老房子呢，我觉得不但不难看啊，还有一种自然的风貌。
最后。苏州河呢，并不是一条非常宽敞的河流，但是呢，它是在市区中心的一条河道，所以呢，为了方便两岸交通啊，很早以前呢就建了非常多的桥梁啊。这些桥梁呢，每一座都是有一些历史的沉淀。现在我们眼前看到的山西路桥呢，我看这个款式啊，我想应该是后来建的啊，像是一座步行桥。左手边呢，也拆掉了一片可能不像样的旧房子啊，就建了这么一个低密度的社区啊。你看啊，苏州河沿岸的那些新建的房子啊，也尽量按照以前的房型啊规格，但是呢，在它后面呢，就起了一些摩天大楼。而沿街的这些房子呢，还是保存着以前那种2、3层左右的一居一商的楼房。今天呢，本来啊只是打算到世行仓库这个抗日纪念地周围来看一看啊，谁知呢走着走着就被苏州河沿岸的风光所吸引，一直呢走到了现在的河南路桥的跟前。继续往前走呢，就要走到外滩了啊，看看呢就在这边告一段落吧，留一些美景呢，等待下次再来打卡。那今天在苏州河沿岸的闲逛呢，就以这个上海总商会啊旧址作为终点，在这边呢结束我今天在苏州河畔的闲逛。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看，再见，拜拜。